林先去哪儿了？你别难为我。这么重要的时候，他怎么能不在？你快说呀！林总下午的行程是约见陆小姐以及她的家人，可能是要谈一下订婚的事。订婚？难道他真的要和别人结婚了？不行！哎，怎么都没问？ 楼上那家咖啡厅。哎，周文女士，不让进。拜托，让我进去吧。你不让进，林总在忙。林先，我知道你在里面。你上次不是已经要跟我求婚了吗？你不去跟别人订婚？让他进来吧。 明峰资本，你注资2亿，作为新型农业项目的启动金，由庄小满负责这次项目的落地。项目首发落地点在大东村。预祝我们的项目顺利进行。 王总还推荐庄小满作为这次项目的负责人，你可以选择一个同事作为搭档，陪你一起带头完成这个任务。预祝我们建功小满项目顺利。谢谢李经理，来来来，哎，上你。 傻不傻？哎，小满，好好好，谢谢陈经理。又干了，把你给能耐的。谢谢。要是把他喝出问题了，我把你们全开了。 来来，这是我的酒，林先。啊，各位，今天既是欢迎我们的新同事，同时也是庆祝我们公司预热很久的新型农业项目顺利启动。请我们林总再给大家说两句。我没什么好说的。
啊，小陈，后面的项目要多多合作啊！来来来来来来来，你没什么可说的，我有话说。雷夏，你就是个不近人情、冷漠无礼的家伙。 我真想扒开你的眼睛，看看是不是长在头顶上了啊！你喝多了，别耍酒疯。就算你再冷漠无情，再不近人情。 我还是喜欢你。他喝多了吗？ 放下来！放下来！放下来！你喝多了，我送你回去。没有喝多。 这都几点了，老板怎么还不来？他从来不迟到的呀。各位，从今天开始，林总要长期出差大农村，与庄小满一同落实公司的新型农业项目。以后的项目会议改为线上。散会。哎，谢特助，这庄小满是何方神圣啊？像大家都挺好奇的。<笑> 她是林氏集团未来老板娘。
你还可以再睡一会儿。这怎么到中午了？ 我记得我定闹钟了呀，是我关的。那上班不就迟到了吗？哎呀，林夏，你是老板，你也不能……今天我们一起回到农村。但是。 你跟陆阳那边的事情怎么处理？昨天你当着我爸妈的面拒绝了和我的婚约，紧接着你们林氏的项目就起来了。其实你从没打算和我订婚吧？ 没错，我要娶的人是庄小满。对，他要跟我回大东村啦。上班了。 小满他们今天回来，晚上我们大家一起吃饭。真的？嗯，那太好了。昨天吃。来来来，接一下，接一下。慢点，慢点啊！好好好。来，小满，丽姐。哎，小满，以前都是二婶。 太贪心了，现在才知道这勤劳致富才是基础。嘿嘿，我忙起来，忙起来啊！林总，我们有个项目想找林氏合作，您现在方便吗？ 改天吧，现在别打扰我种田。好想伸手给你听，属于你和我。
然间回想起拂面暖风轻轻我微醺，想起你